哇哦！来，我带大家来花莲啊！哎，抓花莲会是很熟哎，你又熟？熟喽，好说歹说，这边当了一年替代役嘞，堪称是个花莲女婿啦。每个花莲只有什么七星潭、小笼包、太鲁阁，标俗嘛。花莲还有什么地方好玩呢？今天就带大家认识一下什么叫做花莲县。Let's go！ 花莲县是台湾面积最大的行政区，东临太平洋，西靠中央山脉，好山好水，好好玩。但你以为花莲的特产是马吉吗？错了，是小黑文。你在干嘛？喂，小黑文呢？啊？花莲小黑文特产，你要喂饱他，那下次就不盯你了。真的啦，蹲下来一起喂，来来来，一起喂，一起喂，快点，拉起来呀，袖子拉起来，一起喂。搅拌啊，搅拌。大家知道花莲的传说吗？传说花莲的泥土会黏人哦，来到花莲，小心爱上这块土地，被黏住回不去。先来认识花莲的地标山寨米老鼠。去什么迪士尼？花莲就有迪士尼啦，美仑山公园。来到花莲啊，不免主要认识一下花莲这个地名。您知影花莲的旧地名什么吗？回南啊。啊，现在伊在叫回南，今麦叫花莲，您知无？不知。你回南念二十四嘛？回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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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花莲就这样来的。但是回南这个漂亮名称是怎么来的？你们想知道对不对？不想，还好。既然大家都这么想知道，我就带大家去看回南这个地名的发源地在哪里。这里就是花莲旧地名回南的发源地林顶，在花莲溪的下游太平洋的出海口，海水、溪水交错，拍打鹅卵石的声音。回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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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没有？有没有听到？回来，回来，这就是花莲旧地名回南的由来啦。你知道花莲早餐吗？有三宝了。哪三宝？蛋饼、米粉跟龙凤腿。它花莲上有名的早餐有啥？就是三明红茶了，美伦红茶啦，黎明红茶啦，明星红茶啦。最专业的吃法，一口厚蛋饼配一口花生汤，要配什么料？不是红茶哦，第二点杏仁红茶，这是专业。菜市场里的米粉跟老花莲人的早餐首选就咖喱白哦。再来是我最喜欢的早餐三宝龙凤腿哦，这块来花莲如果没有吃到哦，当一堆心肝嘞。大家一定听过花莲的美食三宝：麻糬、扁食、小笼包。错，不要说嘛。我介绍大家一个心目中的花莲美食三宝：阿公牛肉、牛奶锅。花莲美食三宝，呀呀啊，够香呢！这间算是我在花莲吃过最好吃的合菜，很难定位哦。招牌松板猪限量还必点哦。花莲美食三宝，炒螺肉。花莲的宵夜啊，就是要点盘螺肉配啤酒嘛，对不对？要吃的在地，好吃。你要讲，那这个螺肉怎么弄啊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你有是什么田螺？瓜牛。好吃的。花莲美食三宝：幽莲牛奶锅，用纯正花莲瑞穗牛奶做的牛奶锅啦。哦，来花莲就是要吃这个啦，味噌锅跟豆浆锅也很赞哦。花莲的景点也有三宝哦 ，Ocean 加配爱喝。花莲的 Ocean 海边啊，这个花莲的海边啊很长啊，到处都有漂的海啊，不一定是七星潭啊。在那边介绍大家三个没有什么观光客的无人海边啊，崇德的无人海边，先走到崇德火车站，就在前面一点点哦，仔细看哦，旁边有个岔路，下去那个海洞过去，那就是新天地啊。老婆啦，老婆啦，这个大啊。这条我已经钓了，就是河人立滩了。这条，来这个河人立滩了，看海看山，还有旁边还有铁路，三个愿望一次满足。来这边呢，就是没有人，享受没有的海边呐，有的话就看到鬼了。啊！有人嘞，钓鱼。来花莲这样看一下太平洋的日出嘛，半夜五点半，等日出哦。冰速不美呢，要到了阿嘎公告的时间了。花莲的景点三宝加片了，
来到花莲哦，这边留了很多日式建筑可以大家拍照了。因为花莲哦开发比较晚，所以那些日本在留下来的建筑很多都没有被拆掉。对啊，这边尽情拍，要尽情看好不好？花莲的旧火车站。龙岩边关是以前日军最高的指挥中心啊，整风头的队是在边饮用一杯御前酒之后壮烈出发了。哎，花莲历史大师哎，懂很多啊。没有啦，教室都洗了，你看呢？加油！哎，对啦，来这个花莲啊，经常来部落走走，要去什么风铃祭啦，溪边烤个肉啦，投币式卡拉 OK 啦，这就是原住民的日常啊。一样要推荐大家几个完美可以来拍照打卡的景点，江阳广场啊，就在花莲港的旁边，还没什么好玩的，只是拍照好看而已。大家来花莲一定会去看很多走走，通常呢都只会到天祥就停了，可惜啊，再往上走一点啊，西堡火脚、森林中的小杰，完美拍照打卡圣地呢。西边玩水的秘密基地，这新盖的景点回蓝桥，这条桥一片是米，这新奈何桥，我看到，加油吧！大家知道在花莲当兵很可怜啊，薪水很少啦。所以我们发掘了很多花莲在地 CP 值非常高的美食啦，铁道拉面的咖喱猪排，看有大碗公底哦，海岸路大鸡排，加大的你干嘛？哎，榴莲还大呢，厚度，这个厚度不是开玩笑的。这老板很凶的蔡家汤圆，还是小哥喝起来喝凉。但是哦，他们家的干面哦，比汤圆还要吃十五倍呢。还有国生蘸酱鸡排，这么大一盒55块啦。花莲是有夜生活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晚上要去哪里吗？南滨跟七星潭啊。七星潭白天一堆人跟陆客，白天去干嘛？晚上来七星潭看星星，听海哭的声音，哎、欸，有没有？还爽呀嘞！啊，如果你要看夜景哦，就到远雄饭店跟枫林步道。对了。文青咖啡店装个文青也是一定要的啦。时光1939，林正街的深山社，时光二手书店，想要来个深度之旅，就走一趟寿丰乡跟凤林镇。寿丰乡的丰田车站非常幽静的一个小地方啊，这以前是日本时代的移民村啊，很多日本的移民到这边。那、啊、现在呢，因为很多新住民也在这里，所以也变成是一种移民村的概念。这家无畏物是这边社区孩子经营的二手杂货店。看到这个玉生真还有两个神社哦，不是，这碧莲寺哦，里面有拜释迦牟尼佛，跟日本的不动明王可以一起参拜到。这个花莲就是这么可爱的地方啊，族群融合啊，走到秀林原住民部落，走到吉安凤林客家庄啊，客家庄啊，全这都是凤林的客家原料啊。哎，你是客家女吗？哎，客家女呢？客家女呢？姓朱的客家女哦。姓朱的客家。你嘛讲客家话哦？我嘛讲客家话。我当然讲客家话嘞，你好嘞，好嘞，好啊。真古真古以前啊，系咧，哎，凤林啊，啊，仲系烟草，所以有这个哎原料啊留下来啦。凤林这个校长梦工厂哦，以前是日本时代的厅长官舍。因为凤林这个小小的镇上哦，出产了100多位的校长啊，100多位啊，厉害哦，一百位有的正好掉嘞，厉害啊！
啊，阮兜啊百过咧做小工，无啦开一间小工梦工厂啊。最后介绍几家蔡阿哥的私房美食，想吃花莲小笼包，吃来来就好了，不用去跟观光客排什么队了，这里的味道一模一样。来花莲台东一定要喝丁哥的，他们是用台东出入牧场的牛奶哦，所以最推荐大家喝这个柳橙绿。我告诉你柳橙绿啊，你管我奇怪。想吃点不一样口味，就到一江吃滇缅料理。郑重跟大家推荐我花莲最喜欢的宵夜——汉马蒂斯三角骨。哦，你看，都要整个靠边了，嫩哦！再配一个这个咸猪肉，哦，一绝！我们去排炸弹葱油饼好不好？炸弹葱油饼不用排队啦，专业的打电话订就好了。哎，喂，老板哦，还有四份哦，我五点去拿哦。有没有看到？买就马上拿了嘛，不用等了嘛，吃吃吃，赶快吃！耶！不过这一集有没有对花莲有更深的认识啦、啊？不够啦，才几天而已。不是吧？花莲这么大，几天玩不完呐、啊？哦、欸，多大你知道吗？多大？欸、是你们西部的苗栗的高雄呢、欸？好多地是花莲女婿，都在市区玩一玩而已嘛。不是，花莲真的很大，我们节目几分钟的时间，你怎么敢全部看花莲那么长一条呢、欸？去哪里啦？花莲好山好水，好好玩，我开车开个十集都没问题，我跟你讲。哎、欸，你尊重一下我的花莲女婿啦！哎、欸。我这观光客很难带呢，啊，购物站也不买东西哦。